金川，我呢是来自于香港普天公司的一名员工。那么去年年底的时候，我们公司通过这个巴基斯坦的 Asian Food Taikon 这家公司呢，订了4柜的牛百叶。他们呢，我们交了预付款之后，他们也确实发货了，然后给了我们的正规的提单。这个提单呢是由 OOCL 航运公司出具的这个提单，然后还有包括这个海关的这些手续都没有问题。然后货到了香港之后，他们并不打算给我们货，然后让我们把所有的钱交了，然后才给我们货。然后最后我们交了全款之后，他也没有给我货，以各种理由推脱。最后呢，这个货长期滞留香港。最后呢，几经我们跟 OOCL 公司协商，这批货又返回了卡拉奇。打开之后，我们才发现这里边是空的，这里边就是几吨的鸡爪。所以说，这明显是一起有预谋的诈骗案。所以说我这次来卡拉奇也是为了处理这件事情。